诗篇第二十五篇，这篇也是大卫的诗。我们今天要尝试回答的问题就是，敬畏耶和华有什么益处呢？我们看到神是如此的浩大公义，也是一个审判的主啊，所以呢，尽管他是这样子亲近我们，这样子的爱我们，但是我们不要因为亲近他而不敬重他啊。所以我们跟神的关系既是要亲近要爱他，也是要保持一个心里面对他伟大的敬畏的心。那敬畏神有什么益处呢？我们来看诗篇第二十五篇。耶和华啊，我的心仰望你，我的神啊，我素来倚靠你，求你不要叫我羞愧，不要叫我的仇敌向我夸胜。凡等候你的必不羞愧，唯有那无故行奸诈的必要羞愧。啊，这三节里面有哪一个词反复出现的呢？啊，就是羞愧这个词，在后来也出现过一次啊，所以大卫在这个时候跟神迫切的来祈求，就是哦，神啊，求你让我在仇敌面前不要羞愧呀、啊，啊，那为什么说不要羞愧呢？啊，因为他在这个时候啊，也不晓得犯了什么样的罪，因为没有特别提到啊，同时呢。有仇敌啊来攻击他，所以在仇敌面前，还有在他的罪当中啊，他会容易感到羞愧，所以他就跟神来呼求啊，求神帮助他不要在敌人面前羞愧，不要叫仇敌来向他夸胜啊，所以他就专心的仰望神，来倚靠神。第四节，耶和华，求你将你的道指示我，将你的路教训我，求你以你的真理引导我，教训我，因为你是救我的神，我终日等候你。在这两节里面，大卫特别求的就是求神指示他的道路啊，引导他。我们知道耶和华是我们的牧者，是大卫的牧者，所以牧者呢就是要来引导羊啊。所以这个大卫的这个祷告啊，也是我们常常可以来做的祷告啊，求主来指示我们啊，来引导我们啊，像大卫一样啊，我们也要终日来等候他啊。大卫的确。他也是落实这样子的生活因为我们看到在撒母耳记下大卫呢常常都会去求问神要打一个仗义要做什么样的事情就圣经里面讲到他是常常的是求问神等候神的带领所以我们在生活当中也是可以稍微停下来一下来等候神来求问神的引导。第六节，耶和华，求你纪念你的怜悯和慈爱，因为这是亘古以来所常有的。求你不要纪念我幼年的罪愆和我的过犯。耶和华，求你因你的恩惠按你的慈爱纪念我。这地方有三次提到纪念就是说神啊你要想到你的怜悯跟慈爱啊不要想到我的过犯啊我的罪你要按你的慈爱来纪念我这让我想起我太太释迦常常做的祷告就是求主帮助让我记得该记得不记得不该记得。那大卫这个时候呢求神只要记得他自己的怜悯跟慈爱不要记得大卫的罪那就是他知道神他的本质本性呢就是怜悯跟慈爱他也乐意来饶恕我们的罪只要我们愿意向他悔改认罪。
第八节，耶和华是良善正直的，所以他必指示罪人走正路，他必按公平引领谦卑人，将他的道教训他们。凡遵守他的约和他法度的人，耶和华都以慈爱诚实待他。大卫一生依靠神，寻求神，所以他深知道神的性情啊，神的他是因为是良善正直的，要指示罪人走正路，而且他要引领谦卑人并且呢用慈爱诚实来对待守他法度的人其实这三方面呢都是大卫在指着他自己说的因为很明显的大卫他在这个时候是犯了很重大的罪所以他求神呢按着他的良善来指示大卫走正路那大卫到底犯了什么样的罪引起仇敌而且是很多的仇敌要来追杀他呢那我们想到在大卫的故事当中他犯了很大的罪然后引起很多的敌人的应该就是他跟八十八犯了奸淫的罪同时谋杀了八十八的丈夫就是他最忠心的一个手下所以应该这首诗呢就是在他受到他的儿子亚沙龙的追杀的时候写的一首诗OK。第十一节，耶和华求你因你的名赦免我的罪，因我的罪重大所以他是犯了很重大的罪第十二节就进到我们一开始所问的问题，敬畏耶和华有什么好处呢谁敬畏耶和华，耶和华必指示他当选择的道路这就是第一个好处我们敬畏他，神就要指示我们当选择的道路。第十三节他必安然居住所以我们敬畏神第二个好处是叫我们能够安然居住他能够赐我们平安，他能够保护我们第三点，他的后裔必承受地土，所以我们敬畏神，连我们的后裔我们的子子孙孙呢都要得到丰盛的产业承受地土甚至属灵的产业这都是神祝福的像我自己是第四代基督徒了我儿子是第五代所以我们世世代代都是受到神的祝福这宝贵的信心的属灵产业都赏赐给我们了。十四节，耶和华与敬畏他的人亲密所以第四个好处呢就是能够与主亲密他必将自己的约指示他们这是第五个好处神跟我们的约定神要显明了神跟我们有赦罪之约，有永生之约这是生命的盟约第五十五节，我的眼目时常仰望耶和华，因为他必将我的脚从网里拉出来所以敬畏神的第六个好处呢就是把我们的脚从网里拉出来。有时候我们的脚可能被缠住了，这时候怎么办呢我们难以自拔的时候，仰望神，神就要来帮助我们了。所以在这几节里面，我们看到敬畏耶和华有六个好处就是他会指示我们的道路，会使我们安然居住，使我们的后裔承受地土，与我们亲近，也把他的约指示我们，也把我们的脚从网里拉出来。你希不希望得到这么多的好处呢？
第十六节，求你转向我，怜恤我，因为我是孤独困苦，我心里的愁苦甚多。求你救我脱离我的祸患，求你看顾我的困苦，我的艰难，赦免我一切的罪。求你查看我的仇敌，因为他们人多，并且痛痛地恨我。求你保护我的性命，搭救我，使我不致羞愧，因为我投靠你。所以一口气这个大卫就发出了很多的恳求那有这个地方有五个求求一口气的跟神求求主来帮助他不致羞愧所以呢我们看到在诗篇二十五篇里面大卫呢有四次提到他自己的罪然后呢有四次提到羞愧所以他因为在犯罪的犯罪之后他就有一种羞愧同时有仇敌要来追杀他所以他就赶快投靠神向神来做出了诗篇第二十五篇的祷告第二十一节愿纯全正直保守我因为我等候你神啊求你救赎以色列脱离他一切的愁苦所以大卫不仅是为自己来向神呼求同时呢他在最后也是为自己的国家来呼求祷告那我们看到大卫受到他儿子亚沙龙的追杀的时候事实上也是他以色列国的一个极大的政变所以大卫几乎性命不保那即使他存留了自己的生命但是他自己的儿子亚沙龙丧命了所以对他来讲实在是没有什么好高兴的事情是非常痛苦的一个情况所以我们看到在二十五篇他对神切切的呼求神也垂听了他的祷告那我们特别看到他是一个懂得敬畏神的人我们不要因为亲近神了就失去对他的敬畏今天哪一个经文对你特别有共鸣的呢你可不可以把它背下来一天来思考它呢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主啊你今天指教我们怎么样来按你的伟大按你所配得的敬重来敬畏你让我们不轻看你的法则不轻看你公义的审判乃是要心存敬畏就能够大大的蒙福也必不羞愧感谢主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